看到林奕泉呢，每次在试打的时候啊，都可以把球轰得很远。刚刚第三次的试打呢，又把球轰得老远，又是一支全垒打。嗯，距离没有问题了。嗯。哇，这个球打得扎实，听这个声音呀，应该就是留不住啦 ，Home run！ 快的，但是不要一直跳针球啊！还是要一直全垒打，全垒打。又有了，这一个球又出去了 ，Home run！在今天的左打状况也是很好哦，林奕泉因为比较多，都是右打者居多。这个球打到在过去，外门又出去了，轰了，又过去了，连三了，李荣连三呢，这不快怕马脚，慢慢的梳洗，哦，连三拉三了，数个头。哎，又过去了，这球也有机会哦，在右外野方向又上去了 ，home run！ 我已经回过来叫顺了，嗯，叫顺。哇，这个球又拉到在右外野方向 ，home run！ 哇，已经是五支的全垒打了，哦，就。全部对，今天要告诉你，今天要告诉你，右外野方向再来一支全垒打，六支。哎，一拍第一个，佫袂使话讲我要往进球，我拖了一直爆。对对，打第先打嘛，先打。我你后边有人在叫啊，你看。我觉得应该冇机会啊，我觉得最主要是够高啊。又要出去了。哦，对对对。但就来讲，我压北极啊！要不要北极啊？压倒棒买晒了，压倒棒棍。哇，够啊，够啊，这里又有机会了，又是在右边。真的是看得真的觉得蛮舒服的。邓志伟围攻美球来，好了，好了，不要打太多。邓志伟说：“不要打太多了。”哇，这边又看样子是留不住了，真的留不住。嗯，哇，请教我说，请教我说，哇哇哇，这个球又要再出去啦 ，home run 失之啦。你要狂狂来送，狂来送，今天有记得啦，今天有记得，今天有记得。啊，看林奕泉去拍只全垒打工，台湾其实拍好不浪的人才，这买在。出国比赛，又拉起来了，再来一次。讲不好听的，大联盟都不一定有他这种实力。哇，你这白啊，被鬼了！哇，很白，哎呦，平射炮还是过。果然，耶的背啊，丢丢掉，还得延伸起来做掉太弱，差一点点，差一点点。我等下打远掉，不打多，我打远掉了。但是我有点半放弃的状态。战绩第一个还不放弃呢。但是你现在应该说投降输一半，对吧？投降输一半。哇，又要来啦 ！Home run！ 哇，这是破纪录。嗯。哇，这实在是。13支的全垒打。尖跳尖，又在跳针了。哦，射炮，再来一发。哦，跳尖的处理啊，跳尖的处理，这是他选这首歌的用意。哦，那有那个节奏感了。对对对，跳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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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咚咚咚咚咚。那林奕泉呢是单轮14支的全垒打，已经是刷新了一个这项纪录。要继续刷新纪录吗？在右外野方向，哇，哇，没有出去，对，没有出去。林奕泉可能也觉得很可惜啦，哦，在这个打了这么多颗球，累了，对，比较累了，金球是没有出去，不过打了14支，哇，在这一轮呢，第二轮呢，我是刷新了联盟纪录。